来了来了，马上。哎呀，等半天了吗？来来来来，这地儿真不错。哎，这是我的牌是吧？得嘞，那我先出了啊。嘿，这牌真棒，全是主。主动降噪系统 Revo 3D 沉浸式环绕音响，上来就大牌，没错。对 ，Think 加智能互联，再加12.8英寸超大显示屏，更亮点。AAR 新风管家系统，下边这是一对儿啊，矩阵式大灯加进气格栅，主动关闭系统。我这个厉害了啊，人体工程序座椅，5种按摩模式加30项调节。两个腿可以分别调节，要不要吗？都不要啊，1张牌不出。那我这个三个王炸你们可歇了啊！全系标配3.0升 V6 直喷发动机加10速自动变速箱 ，CCD 自适应悬架加 AirGlide 空气悬架，最后还有一个林肯的高级智能驻驾系统。傻眼了吧？那你要是认为这就是林肯全部的底牌就错了，看见没有？这才是我的底线，百项豪华配置，全新的国产飞行家。大家都知道啊，林肯在年初不止一次的试驾过进口的林肯飞行家 Aviator， 但今天呢，终于有机会来试驾国产的版本。看见没有，顶配的22寸大轮毂，气势十足哈，一点都不输他们同门的大哥 Navigator 领航员。那今天呢，我带着一手的好牌，带大家体验一下全新的林肯国产飞行家。打开车门，进入驾驶舱啊。尊贵大气的设计以及很多不惜成本的一些高档的用料，上乘的做工，让人们坐进来的瞬间呢，就能感觉到一种扑面而来的一种美式的豪华的一种氛围和气息。同时呢，还有多种内饰包裹件以及呢高级的座椅面料可以供你选择啊，包括颜色和质地。除此之外呢，国产版的林肯飞行家它拥有我们刚才提到的12.8英寸的一个大尺寸的中控屏幕。Think 3的一个系统呢，也被百度联合开发的这个 Think 加智能互联系统所取代了，这是跟进口的版本不一样的。多媒体功能更强大，也更符合国人的使用习惯。这里特别要说的呢，是国产飞行家还针对中国消费者对于舒适性特别的要求，不仅提供了同级别独有的6座空间，还将第二排座椅靠垫和靠背进行了加宽的设计啊，这种机长座可以说是派头十足，也是我们当年试驾过进口版本之后提出了一些意见，而林肯的国产版本就迅速给出了回应。开始试驾林肯飞行家的第一个感受是什么呢？没错，就是安静。我们都知道哈，林肯它推崇静谧，而这辆车的静谧性做的其实就非常的好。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一门之隔，即是彼岸。确实，它将风噪和胎噪呢都隔绝得很好，这归功于它的这个 ANC 的一个主动降噪系统。同时呢，它的前风挡和两侧的玻璃呢都用的是结构声学的一个降噪玻璃，所以呢，在车内呢，除了给油的时候 V6 发出的那种悦耳的发动机的轰鸣之外，其他什么干扰你的声音都没有，非常的安静。我们都知道啊，这款林肯飞行家它配备的是一款3.0升的 V6 的发动机，它的这种动力的这种浑厚的输出以及反应的这种速度呢，其实是我们 2.0T 的发动机呢没法比拟的。同样是全系标配的这款10档的自动变速箱的表现也真的是令人称道啊，升降档动作毫不迟疑，表现得非常的细腻顺滑，同时呢又兼顾了舒适性和环保性。而当你深踩油门的时候呢，它的表现也毫不拖沓，瞬间呢配合发动机迸发出355马力的最大动力。而试驾的时候你能够体会到啊，林肯飞行家的它的各项的设定明显的都非常的友好啊，这个方向盘的手感呢非常的细腻，而踏板的行程的设定也特别好，让这款
车重将近2.3吨的大家伙呢，开起来特别的从容，特别的自在。同时呢，我们都知道哈，林肯的这个它的座椅的功能的调节非常的强大，除了按摩、加热、通风之外呢，它的调节的功能是30项的。同时呢，它最擅长的就是座椅的大腿的左右的分项调节，这样的话让座上的每一位乘客，特别是两个前座乘客，在拥堵的时候都能找到一个非常舒适，不至于很疲惫的一个坐姿，这一点我非常的喜欢。最后我想特别想说一下的就是这款车的悬架系统啊，它这款 CCG 的这个自适应调节的悬架系统，配合它这个 AirClimate 的这个空气悬架呢，即使在路况不太好的情况下，也能提供相当高水准的底盘的舒适性。而且与传统的美式豪华车型给人的一种开大船的这种特点的不同啊，它的底盘的调教非常的扎实，行驶的质感很浑厚，它又保持了相当的韧性，在高速过弯的时候也提供了足够的支撑性。这款空气悬架的成熟度，我个人是非常的喜欢的。我们今天呢试驾的是国产的林肯飞行家，重点在于国产。为什么要国产？国产就是要做更适合中国市场的车型，而这款林肯的国产飞行家，它更豪华、更舒适、更强大、更给力，做到了豪华自有其道。这就是我欣赏的林肯飞行家对待他们的客户的态度，拒绝流于表面的敷衍。再来看看这个12.8英寸的大尺寸中控屏幕，它清晰度很高，而且操作非常便捷。而这套系统的整体的这个菜单的逻辑啊，轻易上手。我本人呢也是美术设计出身，从我个人的专业角度来看呢，这套系统设计的这个 AI 设计，包括配色啊、字体啊，也明显的能体现出一个美系的名厂的风范以及审美感。另外值得一提的是，林肯的国产飞行家在座椅上的这种打磨呢，真的是行业翘楚。像我这种身材比较高大的人坐在上边，也感受到非常的贴合，而且包裹感十足哈。了解我的朋友都知道哈，我对于音响的要求也很高，很喜欢听音乐。28声道扬声器，外置功放的 Revo 的沉浸式环绕音响系统的整体效果呢，堪比专业的歌剧院的效果。此外呢，像NAC 的主动降噪系统以及5层结构的声学降噪玻璃，我们都在体验中看到了。这款动力十足的3.0升的 V6 发动机，加上它的10档的变速箱的这种质感呢，真的是非常出色的。而呈现出来的高档的驾驶的质感呢，也不是那些 2.0T 的4缸机可以比拟的。可以说，国产的林肯飞行家真的是拥有地道的美式大车的基因，而在此基础上呢，又做了更加豪华精致化的适合中国市场的调教，非常棒的车型。试驾完了国产的林肯飞行家，感触还是挺多的哈。我们都在谈论国产，但国产并不是把一个豪华品牌的生产线从国外搬到中国这么简单，它必须要适应中国市场的，特别是豪华车型的用户的更多的需求，让他们觉得国产了就更贴心了，更适合我们了。而林肯中国制造呢，真正做到了迎合中国市场的消费者，这样的国产化进程其实才是我们期待看到的。今天的我们的讲解就到这里，我是斯万大叔，我们下次再见。